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2025年9月29日星期一，歡迎收睇曼城新聞。今日嘅主要新聞有：巴士暫緩罷工，新冠肺炎新變種，食物連鎖店獲救市方案。大曼徹斯特原定本週嘅多場巴士罷工行動，現已大部分暫停。超過2000名屬於原拉工會嘅員工，原定由9月30日星期二至10月2日星期四連續3日罷工，涉及 Stagecoach Manchester、First Bus Rochdale 同 Metroline Manchester 下3間營運商。不過工會同 Stagecoach 及 First 已經達成初步突破。雙方正就新嘅加薪方案進行投票，因此相關罷工已經暫停。Stagecoach 表示，新方案包括到2026年4月加薪接近9%，而 First 嘅修訂方案細節仍然未公開。至於 Metroline 嘅員工則正考慮公司提出嘅新建議。大曼徹斯特市長 Andy Burnham 形容今次係正面進展，呼籲各方以公平可持續方式完成談判，避免進一步罷工。英國衛生安全局發出最新警示，呼籲市民一旦出現新冠肺炎症狀，應該盡量留喺屋企，避免同高危人士接觸。新變種病毒株 Stratus 現已經成為英格蘭主要流行株，佔確診病例超過70%。雖然目前數據未見引致更嚴重病情，但係當局提醒病毒持續變異，仍然需保持警覺。Stratus 變種常見症狀包括喉嚨沙啞、發燒、咳嗽、喉痛、疲倦同埋味覺或者係嗅覺改變。專家建議有症狀人士佩戴口罩，避免人多擠迫地方，並且保持良好衛生習慣。官方同時強調，隨住秋冬將至，新冠與流感個案正係逐步上升，市民應及早接種冬季疫苗，以加強保護。英國時尚飾物連鎖店 Claire 獲救市方案，但仍然有1000個職位岌岌可危。Modella Capital 確認購入 Claire 英國業務大部分資產，保住大約1000個職位同156間分店。不過，仲有145間門市未包括喺交易內，約1000名員工前景仍然唔明朗。Claire 早前進入破產管理，共2150份工作受威脅。管理人表示會繼續營運未出售嘅分店，並探索其他選項，期望為呢一個深受年輕人喜愛嘅品牌找到出路。利物浦最歷史悠久嘅唱片店之一 The Musical Box 獲當地政府頒授藍牌作永久表揚。呢間位於 Tobruk 嘅唱片店已有4代家族經營，顧客曾經包括披頭四成員約翰連儂 John Lennon。藍牌由市議會同聯合國教科文組織音樂之城團隊合作設計。店主家族表示深感榮幸，並計劃將樓上空間改建成博物館，延續利物浦音樂文化嘅獨特傳統。今日嘅曼城新聞報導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覺得條片有用，記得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埋，仲可以 share 同留言傾下。如果真係想再實際支持我，可以用 Super Thanks 或者經 PayMe 同 PayPal QR Code 支持。多謝晒大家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